会落下任何一个人。这是公民的宪法赋权，人民有权利发动选举或罢免。我们现在怎么能够去落下任何一个人？这是珍视台湾有的民主的力量，也是珍惜每一个公民朋友对国家、对民主付出来的努力。我知道很多人不看好，我知道很多人可能会唱衰，毕竟就726的投票结果，大家失望了，也让我们更正视这个现实，要在对方的双主场，自己立委的选区以及县市首长执政的双主场，要去打赢，要去挑战成功这个罢免很难的这种赛制。罢免这种赛制对于挑战者要突围，真的是相对困难。726我们已经看到了。但是不代表我们就不值得再努力，不代表我们就要抛下公民。所以我知道大家看到了他的困难，但民进党从来就不是碰到困难就退缩，民进党从来不是碰到困境就抛下人民。那我也想回应一下，因为可能等一下你们会 cue 王世坚委员的事情哈。我跟培瑜可以补充啦，我们昨天都在中常会。我想对世坚大哥，我还是称他一声世坚大哥。没有人对他开炮，反而是他对全党开炮。那民进党真的都欢迎大鸣大放。但是民进党也不能逾越了大是大非的底线。我很遗憾，一个民选的民意代表，怎么相对的轻易的说出要抛下公民朋友，或是去拒绝人民的这种说法？我们是民选的民意代表，对于公民，对于人民的期待，我们每一次的选举，我也一直提醒自己，不要完全只是选票的导向。对于是非正义，对于关怀，我们需要去关怀的。很多人他是弱势，但他的声音要被重视；很多人他是少数。但是他的意见我们更要聆听，所以一个民选出来的国会代议士，如果在他看来是可以拒绝公民，去跟人民 say no， 那也许他做得到，但我们多数的民进党人我们做不到。所以呢，可以大鸣大放，大家也都见识到民进党的大鸣大放，但是大是大非的底线我们还是要捍守。那我们会陪伴公民朋友，823真的很难，真的很困难，因为无比困难，我们更要加倍投入。